正所谓牛人不走马路，超人不穿内裤，你敢相信吗？这辆掉进池塘没人要的破烂小货车，竟然被小伙用时半个月奇迹般的修复了，性能一点也不比新车差。事情的起因还要从小伙的老丈人说起。眼下正是桃子成熟的季节，空气中都弥漫着香甜的味道。为了能够尽快把成熟的桃子运往市场，老丈人决定买一辆二手小货车，专门用来运输成熟的桃子。于是就把这项艰巨的任务交给了小伙。这下可让小伙犯了愁，买一辆合适的二手小货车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既要考虑价格，又要担心车况。他每天在二手车市场奔波，却始终没有找到一辆令他满意的车。说来也巧，正所谓运气来了挡都挡不住。正当小伙郁闷该怎么给老丈人交代时，路边一个废弃的池塘里躺着一辆破破烂烂、锈迹斑斑的小货车。这辆车已经报废已久，估计卖废铁都没人要。虽然这辆车外表破烂不堪，但他凭借着自己做维修工的经验，对车辆的一些了解，发现只要肯下功夫，一定能把这辆车修复成功。于是小伙脑海中瞬间闪过一个大胆的想法，决定亲自动手修复这辆小货车，给老丈人一个大大的惊喜。在这里，有朋友知道这是一辆什么牌子的小货车吗？它又是哪一年生产的？知道的老铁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大家一起交流交流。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努力搞创作，属实不易，请为小伙点亮一颗免费的小红心，支持一下手艺人。说干就干，小伙把小货车运回家后，立刻开始筹备修复工作。当他老婆知道这件事情后，那也是气得哭笑不得，埋怨小伙办事太不靠谱了，说你老丈人给了你2万元，让你买辆二手小货车，你却想着修复这辆当废铁卖都没人要的报废车，纯属闲得荔枝疼。朋友们也都嘲笑小伙是大脑发育不完全，小脑完全不发育，但小伙却是不以为然，他坚信自己一定能够完全修复这辆报废小货车。于是小伙顶住压力，下定决心要修复这辆报废小货车。他开始了全面拆卸小货车，这是一项极为繁琐的工作，但小伙没有丝毫抱怨。他心里想着，只要能把这辆小货车让老丈人满意，一切努力都是值得的。拆卸完成后，小伙立刻对发动机进行修复。修复发动机是整个过程中最关键也是最困难的部分。他查阅了大量的资料，请教了许多有经验的老师傅，终于找到了发动机的故障所在。他更换了损坏的零件，调试了各个部件。当小伙听到发动机重新发出平稳有力的轰鸣声时，心中充满了成就感。接下来就是车身的修复与打磨工作。飞扬的铁锈粉末沾满了小伙的脸庞和衣服，他仿佛在雕琢一件珍贵的艺术品。在这半个月的时间里，小伙几乎把所有的精力都投入到了这辆小货车的翻新修复中。终于在小伙的辛苦努力下，一辆崭新的小货车出现在了院子里。当老丈人得知小伙为他修复了一辆小货车时，赶忙过来查看。当他看到眼前这辆崭新的货车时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车身被重新喷上了油漆，修复了轮胎，车内的座椅和内饰也都进行了翻新。这辆曾经破旧不堪的货车如今焕然一新，散发着耀眼的光芒。他围着车转了好几圈，不断地抚摸着车身，嘴里不停地夸赞着小伙真是个人才，竟然能把这么一辆泡水车修成这样，真是太了不起了。接下来手工社就把整个修复过程分享给大家，一起看看小伙是如何变废为宝的。整个过程非常精彩，并且十分解压，相信看到最后一定让你震惊不已，明白为什么说高手在民间。喜欢翻新修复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。
果然是老太太爬楼梯，不扶不行。当视频看到这里，这辆由小伙纯手工修复的报废小货车也即将接近尾声。俗话说，点亮小红心是情分，不点是本分。相信您能坚持看到这里，肯定不会对这样的手艺人吝啬一颗免费的小红心。支持一下手艺人，您的支持也是手艺人持续创作的动力，万分感谢。怎么样，有没有震惊到你？是不是非常的不可思议？赶快推荐分享给你的朋友，一起看看解解压吧。顺便告诉修驴蹄、刷地毯和拉香蕉的，今晚您就留在这里看小伙修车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您觉得小伙的手艺如何？满分100分，您会给小伙打多少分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您的看法，大家一起交流交流。喜欢的朋友点赞、转发、加关注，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记得点赞加关注，下次来了不迷路。